它这台机器发热，然后我测它这个电视角的对叠 IGT 体值，发现它这机器直接就是漏电状态。我们用稳压电源在测试它，直接已经跳到了500毫安以上，没有开机的情况。先将主板分层，看一下是哪片板的问题。测试之后发现还是这片逻辑板出问题。那么我先将这个逻辑板熏白，然后给它供电，看一下什么地方融化。它都没有融化，但是我摸它这个硬盘边上这个触摸供电这一块啊，它烫的比较厉害，所以我先将它拆开，打上松香烟。它这个触摸供电 IC 直接就融化了，现在直接将它更换掉一个，看一下，拆一下，现在装一个上去，再测试一下，现在对叠 IG 体值恢复正常，已经接近2000了，那么这台机器的故障就已经排除了。开机测试一下，现在也亮了，它这个屏幕缺陷是因为进水之后它这个屏幕坏。